起了？丽丽还睡着呢。哦，那两个男孩子呢？早走了。爸，你说你昨天怎么喝这么多，拦都拦不住？哎呦，我也很想拦我自己，我也拦不住，真的。我觉得他们都特别好哎，你这几个朋友，特别是那个叫什么那个钱开义，哎呦，这小伙子好啊，很阳光，那个孩子说话很有分寸。我觉得他跟你很互补啊。你看你很内向，话不多，多好啊！哎呀，你说什么？哎呦，还这样？你几岁啊？你还是小姑娘啊，还不好意思呢。我看，哎呀，我看啊！你放心，这种人不会有好下场。薇姐，你的脸……啊，没事，小意外。薇姐，昨天晚上的事，谢谢你。还有之前的事，对不起。你没事就好。各位同事，现在我有个重要的事情要宣布。齐明这件事，我做报警处理了。他如果能受到制裁，这当然是一件好事儿。当然，这也同时意味着我们将丢掉一个能够长期合作的大客户。如果这个季度的指标完不成，给公司造成了损失，公司将面临倒闭的风险。萍姐，做了坏事就应该被制裁。丽姐，如果这件事情一定要有一个人负责的话，我来。小薇，之前的事情是我处理的不对，这个你先拿好。现在也不是谁辞职就能解决问题的，这个事情我要负很大的责任。我想想办法，向董事长汇报吧。林姐，如果我们赌上这1500万，是不是董事长就不会为难我们了？没错，咱们既然能够和启明签下这个1500万的项目，和别人一样的啊。不管了，我认你200万。现在公司和同事有难，我一定要出一份力。300万。200万。我认领100万。哎，我认领300万。我认领100万。我认领50万。我认领80万。我认领30万。没有任何人可以否定你之前所经历的伤痛，同时，也没有任何人可以因此而否定你。我会支持你，你没有犯任何的错误，你没有任何问题。李薇，你最想要的是什么？他们愿意支持你，他们想要帮助你，他们可以理解你。我认你30万。哎，大家听说了吗？齐明被抓了，警察到公司抓了他。近日，一则由海市市民拍摄的视频在网上引发热议。视频内容为天齐公司总裁齐明亲口承认自己曾对多名女性实施过侵犯行为。该涉事公司已经发布声明，称对于职场默许潜规则的现象绝不姑息，将严惩林某等相关负责人，并为事件受害者提供必要的心理咨询支持。此次事件后，多家企业也联合发声，纷纷提出杜绝丑陋的酒桌文化、增设员工权益保护专线等保障举措。不少网友借此机会在微博上公开了一系列指认齐明的证据。目前，齐明已被警方拘留，做进一步调查。本台也将同步关注此
最激烈的发展。来一份。来一份。请大家吃零食啊！之前大扫除辛苦了，但是下次有这种集体活动，记得叫我。强哥，你怎么破相了？哎呦，你是不是跟人打架，被人打傻了？不会是淼哥吧？啊？说什么呢？我这个是英雄的勋章。你们不同，看什么呢？就在昨天晚上吧，又有另一个叫做无人知晓的女网友，在不完美受害者的帖子下跟帖，说她跟发帖人应该是被同一个人性侵了，而且昨晚有人帮自己报了警。应该就是齐明吧？新闻说他被公安机关带走了。稍等，我上网查查看。我是著名投资人、企业家，天齐集团总裁齐明，在今早被公安机关控制调查。据相关人员透露，此次的抓捕行动与最近网络热议的性侵案有关。站住！那女的没抓到，出来讲局，那俩人也跑了。这回咱怎么向齐总交代？下一期的策划想好了吗？哎呀，好像熊少姐让我送东西呢。我现在就去了。强哥，我已经写一半了，马上交，马上你交。这两个男孩子把家收拾得这么干净，走了。哎，顿顿，妈妈最近有一个重大发现。什么？你变得比以前爱说话了，而且喜欢笑了，笑起来还很灿烂。你这话说的好像我以前不灿烂啊。别人不知道，妈妈还不知道你啊，每天心里都不高兴。没有。不过，妈妈还是得跟你唠叨两句。再好的朋友，每个人其实啊，都只能陪你走一段，最终还要靠你自己。自己呢，内心就要强大，这样的话，遇到事情就能想得开，知道吗？妈，放心吧，我会一直陪你的。我不是说要陪我，我是替你担心。你忘了我是干什么的？心理咨询师好吗？调节情绪我最擅长的。医人难医己，渡人难渡己。哎呀，我跟你说，就是因为我这工作性质的原因，你都没办法知道你闺女有多厉害。接个电话啊。好。喂，你今天怎么样？还好点了吗？还疼不疼？我没事儿。哎，反正呢，就是一个不错的公众号，人家指名道姓要采访你。那有提纲吗？肯定有啊，到时候我发给你。哎，那我当你答应了啊。时间呢？什么时候？到了，我姓叶。这么晚了，有什么事吗？听说温老师是心理学界的泰斗，特来咨询。我最近时常感觉没有边界感，会做出一些越界的行为。看得出来，你时常越界。这是我所督导的心理咨询师，这是他的母亲。在我明知道他们两个是母女关系的前提下，我还依然接受了他母亲的来访。只要不存在双重关系，何来越界一说？如果我是故意的呢，并且引导他走进我的心理咨询室。你所指的故意，或许并非事件发生之前的主观意愿，而是事件发生之后，你对自己心理动机所做出的分析。这样的分析往往是最不客观的。就算不是故意的，
那为什么我不在知道他们两人的关系之后，立刻停止他的来访？温老师，你能回答这个问题吗？你是站在什么立场问我这个问题？自然是来访者的立场。我不能回答你，但我知道有一个人更适合回答你的问题。或许你内心也有更适合询问的人选。如果你不方便，我可以替你打这通电话。这个答案你满意吗，叶家辉先生？我本以为拿捏分寸是一个成熟的心理咨询师的必备素质，那也要取决于来访者是谁。既然你回答不了我的问题，那我就不打扰了。茶不错。对了，温老师，你觉得我会利用这名心理咨询师的母亲来伤害她吗？心境平和，才能喝出茶的真谛。下次来喝茶记得预约。我希望这只手不要伸得太长。你和季明聪最开始是什么关系？普通的师生关系。我上过他的课，临近毕业的时候，有老师告诉我，季教授说，我申请发表在核心期刊上的毕业论文存在较大的问题。所以是你主动找上的季明聪？是。因为这篇论文关系到我的研究生学业，所以我想知道为什么我的论文过不了。他都对你说了什么？他让我去他家里找他。在家里好像很私密吧？因为以前也听说过季教授会在家里给学生补课，我以为他是想跟我说论文的事情，没想到他把我带到了书房。他对你做了什么？是吗？我挣脱掉了。你一个女人，挣脱得掉一个大男人吗？你这么问是什么意思？你是在怀疑我说谎吗？你别激动，我理解，也许人的力量爆发出来是很恐怖的。我只是想问一下大家都想知道的问题。之后呢？之后他都对你做了些什么？他威胁我不能让我说出去，否则我就不能毕业，还会让我走投无路。这件事情发生的具体时间，你还记得吗？2个月之前。2个月前的哪一天？我只记得是在一个晚上。只记得是晚上，而不记得是哪一天？我难道还要为这种事情掰着手指头数日子吗？我是不是还要过个2个月纪念日来庆祝一下？我不知道为什么你总是会问这种莫名其妙的问题。你到底想知道什么？你到底想引导我说出什么？我有义务问出尽可能多的细节，这样才能给观众提供看待事情的角度。比如说，你是一个受害者，为什么在事情发生后的2个月才站出来？这就是你所说的客观看待事情的角度吗？我难道没有告诉你，他以不能毕业为由来威胁我吗？你说过，但是你还是选择事情发生后才站出来。好，我告诉你什么叫客观。客观就是我好不容易鼓起勇气回到学校，就听到同学们都在说季教授是一个多么好的老师啊，
他为人正直，上课风趣，凭什么？凭什么他在外面荣誉加身，而我却要独自面对这一切痛苦？所以你是在报复他，是吗？记得那是一个晚上，是因为我记得那个时刻有多么的恶心。我记得从他们家出来到学校的路程是多么的漫长。我知道我今天站出来，肯定会有人质疑我，怀疑我，但我认为这是有意义的。我站出来的意义，是想鼓励和我有同样遭遇的人。也许有人会骂我们，觉得我们是故意的，认为我们愚蠢。无数受害女性任由暴力者胁迫我们，不让我们发声，而施暴者却躲在角落里，躲在荣誉背后蝇营狗苟。没错，这就是一场报复行动。我今天偏要说，我偏不让他们如愿，我一定会打下这一场胜仗。现在的我再遇见他，我一定会当着他的面说：金明聪，我等着你，你迟早会有报应的。14点整，那贺老师咱们开始吧。好，贺老师，您大学专业就是学的和心理咨询相关的专业吗？是的，我大学学的是临床与咨询心理学专业。我毕业以后一直在做危机干预的工作，我现在是一名心理咨询师。那么贺老师，您为什么会想要学心理学呢？是从小的理想吗？还是说有什么契机呢？是因为一堂课。这幅画创作于2008年5月，谁可以用一个词来概括一下这幅画？混乱、压抑、痛苦、孤独。这幅画的作者是一位8岁的孩子，小孩子没办法用复杂的语言来表达自己，但是绘画可以直接的反映他们内心的情绪。让我们看看接下来几幅。绘画疗法也是灾难后心理危机干预的一种情绪宣泄方式。从某种角度上来说，我们每个人都有创伤，让这种创伤不成为应激，也是心理危机干预的重要职责。贺老师，很多人说学心理学的人都是为了解决自己的心理问题，或者说学心理学的人大多也有各种各样的心理问题，是真的吗？我想有一部分人是这样的。那您有没有类似的困扰？比如说，您有没有那种创伤？创伤，我想每个人或多或少都会有，就看你如何看待它。你认为它是，它就是。而且其实心理问题它是很普遍的，也没有必要把有心理问题的人当成特殊去对待，这样是不对的。那性骚扰呢？您对性骚扰有什么看法？特别是针对您过去的经历。您看，你长得这么漂亮，又有才华又有能力，像您这样的女性，在职业中是否会遇到很多这方面的困扰？没有，我身边的人都很绅士，对我的专业非常的尊重。贺老师，您刚才所提到的姬教授是您的老师季明聪教授，对吧？不好意思，对女学生进行性骚扰这件事，请你不要问与采访提纲无关的问题。今天的采访就到这里了。贺老师还没有回答我的提问，这不符合流程安排。贺老师，你还没有回答我的问题呢。哎，你干什么？这就是一场报复行动。这不就跟咱们这期节目性骚扰主题不谋而合吗？
这女生也太勇敢了，在这样的大环境下敢站出来这样发声。但我怎么觉得这个自媒体博主的态度有点问题？这不更显得这姑娘可怜吗？咱往下看啊，这热度可真高啊！别看，咱们啊就把这个案例加到提案里，让上面过眼。照这个趋势下去啊，这条新闻绝对会霸屏热搜。哎，你这样蹭热度，我跟强哥提前说一声。我呀，上午看淼子也转这条微博了啊，我是怕咱申请晚了，再让那个时间访谈给抢了去。那我赶紧整理一下啊！来，咱们努力啊，争取啊，在节目里跟这姑娘连上线，坐稳咱们收视第一的宝座。对，这不就给老贤最大鼓励吗？对，有没有信心？有，耶！整，开整。哎，费主任，忙什么呢？这一天没接电话。刚才不是做节目呢吗？手机当然得静音了。您找我啥事儿啊？我今天值班听你节目来着，你这期节目会抓热度，也有深度，值得表扬。哎，我可不敢一个人鞠躬啊，这都是团队共同的努力。咱们这期节目做好了，更是乘胜追击，不能高开低走啊！我看了东子他们交上来的提案，里面有个心理学界的教授性骚扰一个叫姚可欣的女学生。我看一下啊。裴爷，关于姚可欣这个提案呢，确实要讲究客观事实，有理有据。我这可不是让你在空穴来风的事情上瞎凑热闹啊！台里的意思是呢，一旦节目做出了不公正、不客观的评价，对双方当事人都是一种伤害。但是我们可以单独做一个关于校园性侵的话题。我做不了。为什么不行？费主任，我做这几期话题的节目呢，是想要探讨关于这方面更多的种种困境。我不想被这个实时的热度给困住。傻小子，你这不更能击中社会痛点吗？行，那我就谢谢费主任您给我的建议啊。这件事情现在正在风口浪尖上，你越是想蹭这个热度，你越容易出错。反正这件事情呢，我暂时就先不考虑了。您先忙，我就挂了。性骚扰话题一直备受关注。近日，学术圈爆出了一桩性骚扰事件。某大学心理学系女研究生姚母欣在个人社交平台发布了遭受姬某聪性骚扰的信息。在发布的信息中，声泪俱下、情绪激动地控诉了姬某聪对她造成的伤害。此事件尚未得到证实。好，接下来我们看下一条资讯。还不错，虽然说结论有点仓促，但是总体论点比上次清晰多了。那个小叶帮你不少吧？能帮到您就行。上次说过，如果以线索回忆作为突破口，对患者进行治疗存在一定风险。我以为你会改治疗方案呢。教授，如果将线索回忆治疗风险降到最低，这种办法是不是还可以尝试啊？有风险低的方法吗？我觉得首先的工作是根据这位特殊的患者，他的个人特征，制定一套针对他的心理干预措施。至于如何利用线索回忆，我觉得可以在原认知疗法的基础上进行实践创新。那只是猜想而已。我知道了，你也辛苦了。其实啊，你可以明天早上给我看就行，用不着大晚上跑一趟。教授，我其实今天还想跟您聊一聊。哎呀，马上就好了。我这边腌糖蒜呢，一会儿啊撒上盐，放上一晚上，
明天各种酱料，一腌个3、5天就成了。过几天你带些回去给你妈，她肯定喜欢这个。这都什么时候了，您还这样无所谓呢？我看到您这样，我真的不知道应该是放心还是不放心。讨论论文没幌子，你是想来问姚可欣的吧？姚可欣究竟是怎么一回事啊？您能跟我说说吗？没什么可说的，无中生有。你好好工作，这事你就别管了。那你有什么打算吗？我再想想。这都什么时候了？如果有什么误会，您现在应该向媒体澄清，众口铄金。这件事情一旦发酵，那后果对你影响会非常大的。我会想办法的。你先回去休息吧。我走了。怎么说？没事。你回去吧，我自己在这儿再梳理梳理。不行不行，我得陪着你一起梳理，帮你端个茶倒个水也行。丽丽，你怎么在这儿？你终于回来了，我给你打电话你也不接。Hello， 老钱。正好你们一起过来看看这个。什么呀？喏。你们都太着急了，今天我家的门都快被人打破了。还有谁来过？你学生啊？都什么时候了，你还在这喂鸡？哎呀，我跟你说，我可算是找到办法了。这邻居老可家的溜达鸡啊，只要在别地方把它喂饱了，就不会到菜园里头找吃的。哎呦，你别给我转移话题了，再放任下去，我怕你晚节不保。该解决的时候，自然会解决的。这事儿怎么传得这么快啊？你都知道了？何止我知道，网上都是了。我等你好半天了。你是查到什么线索了吗？这姑娘家在西中市，6年前因为考大学来到海市，2年前大学毕业又考上了本校的研究生。我找人查了她的成绩单，成绩不算拔尖，但一直保持在中等偏上的位置。这跟姬教授的事有什么关系啊？行了，你也别劝我了，我也不是一点想法都没有，只是没到时候。什么时候到时候啊？都火烧眉毛了。你跟那学生联系过没有啊？不能因为一篇论文没过就这么极端吧？来，再看这个。这个女孩学习成绩并不好，但很刻苦，每天为了课题奔波，而且对心理学的书很感兴趣，每天就是在学校、餐厅还有宿舍3点一线。这篇论文，我一看就明白，不可能是这个学生写的，找人代写啊。这不就是普通当代大学生的日常生活吗？这有什么特别的？这就是重点，最特别的地方就是它太普通了。你的意思是，他说的一切，大众更容易相信？这个时代，看热闹的不嫌事儿大，随随便便一个热搜词，你呀，等着吧。我就是一个搞学问的，又不是大明星，有什么热闹可看的？你可别这么说，学校现在让你在家休息，不用你代课了吧？这已经摆明了立场。学会那边蠢蠢欲动，不知道什么态度，你不能坐以待毙呀。这事情啊，没这么简单。所以他跟姬教授的对抗，因为2个人身份跟地位的悬殊，就附带了一种以卵击石的悲剧色彩。Yes， 就是这个意思。
可是我们也不能这么武断。钱开义，我问你啊，如果抛开我们两个这层关系，单从这个事件来看，你会相信姚可欣说的话吗？你俩什么关系？相不相信先不说啊，我只是有些意外。从他的采访发布到现在，才不过过了几个小时，这转发已经破了10万。从我一个做媒体的角度来看，这事儿发酵的确实过快了。你是说有人在推动这件事情？还不确定，但我觉得极有可能。情况有点复杂，我还没看清楚这后面是什么。哎，这个念堂他怎么一回来就出事儿啊？就拿这个事情爆发的时间点来说，咱们新飞夜话这两期刚做完相关的话题，经过我们最近几次节目的烘托，这大众对于此类的事情，这排斥心理已经被调动起来了，就怕是被有心人给利用了。所以你的意思，这件事情的爆发时间也是人算计好的？那这也太有组织有计划了吧？这得多大仇多大怨呢，才能攒这么大的局？所以说，这件事情不可能是他一个人做的。但目前我们都是猜测而已。那就继续查。我跟你们说，我汤丽丽也就看男人不长眼睛。如果他真的有什么阴谋诡计，绝对逃不出我的火眼金睛。我是听明白了，你是说有人搞事情？这么多年，他也没变。我发现这个姚可欣，她很喜欢这个心理学志的杂志，好像每期都有买。心理学志，姬教授是这个杂志的审稿人之一。这个杂志在心理学当中是数一数二的杂志。如果在研究生期间以第一署名在上面发表论文，那也就意味着已经被各大院校的博士学位抛出了橄榄枝了。来，你们还记得吗？姚可欣在采访里面提过，我申请发表在核心期刊上的毕业论文存在较大的问题，所以是你主动找上的季明聪。因为那篇论文关系到我的研究生毕业，所以我想知道为什么我的论文过不了。如果真的像姚可欣说的这样，那他跟季教授的争议点是在于这篇论文上，那我们完全可以先从论文的角度去出发，这样会更好。是个突破口。老何，我问个问题，你别介意啊。问。如果这件事情真是姬教授的错怎么办？这件事情如果姬教授真的做错了，我会站在受害者那一面。但是没有如果。进。叶总，温老师到了。大忙人啊，有日子没见呀。请坐。之前有一些琐碎的事情在忙，您交代的事情怠慢了。感觉这话说的，是我给你添麻烦了。茶。好。不知道您还喜欢听这个？哦，见笑了。听不懂，不想听。之前咱们是合作关系，我答应你的事情都没做到，怎么好要求你呢？之前是我多虑了，季教授现在已经事实。去忙吧。好。您果然是说到做到。小姐，泡茶的技术一点长进都没有，我跟他说过多少次了。不过我这个司机啊，驾驶的技术倒是一流，从来都没有出过问题。看来还真得是什么人干什么活啊，就好像是你。你的特长是
戏里自训，不是吗？叶总，您抬爱了。睡得还挺香。长得还真的挺帅的啊！你是不是想亲我呀？我只是看你有没有睡着而已。那你看看。好困啊！你们继续啊，继续。不对，我做了早饭，去吃点。我先不饿，不吃呢。你先别看，我帮你看，你去吃点。好，那你看吧。来看看都看出什么了，跟我讲一讲。看不懂。给我吧。我不是怕你又困又饿。我现在特别的亢奋，真的。怎么了？是论文找到问题了？恰恰这篇论文写得非常的好，无论是论点还是数据，无懈可击。而且我的思维会一直顺着这篇论文的逻辑在走。后盾，家辉，钱开义，你怎么也在这儿？怎么哪儿都有你啊？我是听说了姬教授的事件，想过来问一下有没有什么能帮得上忙的地方。我们正在研究呢。这是姚可欣的论文。对。你一个学精神医学，这心理学的事情你也可以随便打手。你要是不懂的话，就不要说话，不然会显得自己很没有文化的。再说了，前天我跟贺顿一起熬夜的时候，你在哪儿呢？我昨天也跟贺顿熬了一个大夜，看论文。看出什么了？看出什么了？反正就是越来越有默契了。那你们现在有什么进展了吗？进展，这不很明显了。钱开义，你别闹了，行不行？佳慧，这篇论文我看了一下，我觉得很奇怪的是，这里面是针对模拟实验对象所采集的数据，可是里面的来访者，他很像就是真实存在的。确实，这里面是一个非常完整的双向情感障碍的案例，而且它里边的这些实验数据可信度也比较高。从我的角度看啊，这姚可欣跟姬教授的矛盾点是在于这篇论文。姬教授认为这个论文有问题，但是无论从我们还是其他专家的角度，都没有足够的证据证明它有问题，所以他们其中一定有人没有说真话。我突然想明白了，如果这篇论文真的存在问题，那姬教授在一开始就发现了姚可欣论文的纰漏，那也就是说，姬教授很有可能知道这篇论文的真实出处跟问题，或者说因为某种原因，他没有办法公布于众。如果是这种情况的话，那我反而不担心了。那姬教授如果知道真相的话，他为什么不说出来呢？他到底有在顾忌什么？这件事情急不得，先吃饭吧。你不是做饭了吗？对，在厨房呢。走吧，一起吃点吧，佳慧。走啊，钱开义。走吧。